48木炭反应 R5 循环。植物体进行光合作用的第二阶段称为木炭反应，简称碳反应。固碳反应是在叶绿体的基质中进行。固碳反应的过程包括 CO2 的固定及糖类的合成等一连串化学反应。固碳反应的结果是将储存在 ATP 及 NADPH 分子中的化学能转变为储存在糖类分子中的化学能。美国植物生理学家卡尔文将合成的放射性同位素CO2-14供给绿藻进行光合作用，分析其代谢产物而发现固碳反应。卡尔文也因此获得1961年的诺贝尔化学奖。于是固碳反应又被称为卡尔文循环。卡尔文循环的过程包括 CO2 的固定、三碳糖的生成和五碳糖的再生。 CO2 的固定， CO2 从气孔进入液内并扩散到叶绿体的基质中，在特定酵素的催化下， CO2 与一种五碳糖和糖和酮糖结合，形成两分子的三碳化合物甘油酸。经过此反应，基质中的 CO2 就被固定在有机物中。三碳糖的生成利用光反应合成的 ATP 和 NADPH 所提供的能量，在特定酵素的催化下将三碳化合物甘油酸转化为三碳糖甘油醛。五碳糖的再生在酵素的催化及 ATP 的功能下，大部分的三碳糖也就是六分之五的甘油醛会再生形成五碳糖和酮糖，用于继续固定 CO2。 仅有少部分的三碳糖也就是六分之一的甘油醛会用于合成葡萄糖，葡萄糖再转变为淀粉储存。卡尔文循环的产物，三碳糖甘油醛是卡尔文循环的最终产物。少部分的三碳糖也就是六分之一的甘油醛会脱离卡尔文循环，再经过一连串的代谢反应而合成为淀粉。所以在显微镜下常可见叶绿体基质内有淀粉粒的堆积。三碳糖甘油醛也可输出至细胞之中，用来合成蔗糖运输至植物体其他部